世界上食品最安全的4个国家，看看中国排第几？第4名，日本。日本的产品不合格，食品出现质量问题，代价是非常大的，直接会导致一个企业的关闭。所以日本在食品安全上是绝对的红线。第3名，法国。法国的食品之所以安全，是因为已经具备了一套较为完善的法律体系，具有世界上公认的最高食品安全保护水平。第2名，俄罗斯。俄罗斯的食品安全是出了名的，并不是因为俄罗斯的食品监管有多么严格，而是因为在俄罗斯制造家伙实在划不来。俄罗斯人做食品非常的实在，这个大列巴它都是无糖无油全麦制作，吃起来买香味特别浓，非常好吃，特别适合体重管理器和中老年朋友们。关键现在4个大列巴加起来足足4斤，也才10几块钱。这刚收到货的时候，我以为上架给我发错了，19.9块啊，直接给我蒸了4个大列巴。关键它这每一个都是